开局就这么爽吗？仔细听，连上楼里有人，假身为骗一波敌人，直接回头。哪呢？再仔细听，马路对面都是脚步声。哪呢？又跳下来一个。再次哪呢？过去补了他们，爽。哎，我去，怎么还有一个啊？哪呢？不慌，咱们缠手绷带。又看到一个。哪呢？兄弟们，你看这是啥？双黄蛋，发现一个老六，漂亮，压倒一个，然后把他给压实。尴尬了，没压到，车还被卡住了，只能回头干了。哪呢？屁股后面还有个老六，你六舅的，敢阴我？哪呢？仔细听，有摩托车的声音，看他想干嘛？这架势肯定是想偷我的车，不能让他得逞。哪呢？注意听，旁边的楼里好像有人，燃烧瓶烧他。啊！我去！别！兄弟！啊！救命！啊！别打我！别！我干！老六。